欢迎收看《今天新闻报》，我是主播黄文琪。新闻首先带您关注到中央疫情指挥中心日前宣布，2月8日至16日春节疏运期间，高铁将取消自由座服务，而台铁也将限制站票人数。另外，高铁、台铁、航空运输、公路客运皆禁止饮食，有特殊需求则除外办理。带您来看记者会说明。那我是就那个禁止的部分哈，就是禁止饮食是高铁，然后台铁就是观光列车除外，然后再来是公路客运。那船舶的话是固定有餐饮区域除外，那航空器的话就是国际跟两岸航线除外，这些部分的运具内，这个基本上是禁止饮食的，除了排外条款，有适当隔离的话是可以饮食。昨天呈报指挥官之后呢，指挥中心之后，然后如果核复给我们以后，我们会针对这个春节这个高铁跟这个台铁在春节期间，就是2月8号到2月16号，然后高铁会取消自由座的服务，然后会改全车对号座来销售。那台铁的城际列车的话，也会限制这个站票的数目。好，那这个是第一个部分。然后第二个部分是有关这个禁止饮食的部分的实施的话，那就是也是在我们整个案子已经报到指挥中心，那我们也等指挥中心这边核复给我们以后，我们交通部会发一个补充，之前这个指挥中心12月1号会衔各部会的一个公告，针对这个饮食的规定做相关的一个规范。以上说明。相关的事情，今天早上林佳龙部长在院会有予说明那我们大家都同意交通部的基本的方向。那至于就是说什么时候公告，那等到我们这边把行政程序完成就会行政程序来做公告。那至于有关相关法则，基本上因为在运具内或者是在这些特定的区域，基本上我们还是 follow 这个109年12月1号的这个精神，就是要经过区域人员，就是说有关经相关人员屡劝不听的话，那我们就会依传染病防治法的第70条的第1项规定，处新台币3000元以上到15000元以下的罚款。那我想这个基本上其实相关的这个饮食禁食的规定，其实都还是在保护这个旅客相关大家的一个健康安全，所以我们还是希望在这边就是尽量宣导所有的旅客能够来遵守这样的一个规定。案例那没有增加那大家也关心说相关的一些就是感染的来源是不是都一致那我们以前有公布过，我们大概812从812来传给83、838、839、852、856。这已经公布过，他们相关的一个基因的定序是一致的。那新增868、869、865， 868、869、885、890，那4案的病毒定序的结果其中这868、869、885就除了这个889比较不清楚。其他的序列跟先前5案都相同都带有 D614G 和 L452R 的突变。那889和虽然无法完整的定序，但也带有 D614G 和 L452 的突变，所以我们还是定义这整体的群聚还是单一的一个病毒株所引起的传播的事件。面对新冠病毒的变异及迅速传播，除了疫苗，中研院同时投入了治疗药物的开发，透过老药新用，让药物上线应战。中研院于27日也召开记者会宣布，从3000种中西药当中找出了5种具有抑制新冠病毒活性效果的潜力药物。那我们就先把美国 FDA approved 的2800多个化合物，但再加上一些中草药这一方面相关的，还有保健食品，我们就在想说，是不是能够把我们手上有的这些化合物，能够尽快来做一些筛选，找到的这几个化合物，然后我们用水来当做对照，
那这个一般的这个仓鼠然后它只给它水，然后进行攻毒它的肺部里面它的病毒量大概有10的7次方。那我们用我们这些化合物呢它可以把它的那个肺部的病毒量可以减轻那比如说像这个梅尔奎宁，它从10的7次方，然后降低到它10的6次方，大概有将近可以抑制10倍的这个病毒的量这个就已经算是蛮不错的。因为一般来说我们都是看抑制一半的这个浓度那所以在这边呢，在药物方面我们有找到像这个梅尔奎宁、奈非那韦还有流鸟嘌呤这3个是已经知道的药。那另外就是在一般的这种保健食品里面我们有找到就像灵芝的萃取物的那个多糖体然后另外还有就是紫苏还有薄荷。那紫苏跟薄荷这个我想是一般我们很常见甚至于很多人可能都有平常可能都有泡茶或是把冲泡来喝西药的这一边，因为它是单一的化合物所以它在作用的机转这一块会比较容易来了解那至于保健食品的这一块因为它是属于全株的这一个植物来做萃取那所以这个地方成分比较多那所以机制的这一块目前我们还不是很清楚。有所谓比例吗？还是全部都混在一起这样？如果是因为当然中西药不能混在一起了那所有这一些因为都只是在细胞跟动物的层次来做，还没有做到人体那目前就是像我们刚刚看到最常见这种紫苏或者是薄荷这一类就是它的热水的萃取物然后就可以有这个保护的功能。其实我觉得要吃这个药，你单独要靠药把我们的疾病病毒给消灭，那是很困难的。但是喝药的好处是在你感染的初期，或是你没有感染的时候，尤其是在感染初期病毒量还少的时候，你吃了药多少可以把病毒的量降低蛮多的即使从10的7次方到6次方，你也降低了90%以上的病毒了，是不是？那病毒量变少，这时候我们自己的身体的免疫能力就可以充分发挥它的功能。所以我们不是只期望药可以把病毒杀死，我们希望借由药的辅助，能够让我们的身体的免疫力发挥更大的功能，这样子就可以达到我们的预防或是治疗疾病的一个效果。前年的棒球好手陈冠宇在12强赛代表中华队出征，并且在中继角色上表现精彩，对球队的贡献有目共睹。而他之后是否会代表球队参加6强1资格赛，引发了外界的关注。对此，他也在记者会上做出回应，一起来听听。联赛可能是在从业的唯一一个出战，但是6月那时候还有可能就是有机会的话会举办6强1。那想问一下，冠宇这边个人的参赛意愿，还有球队这边对于冠宇打6强1这边有没有一些讨论？就目前可能就还要再做讨论，因为说真的，如果是直接衔接到6月底的话，其实也是一个很好测试自己状况的一个很好的一个比赛。然后前提目前就是先会以球队这边做商量，然后因为春联投完之后，隔了2个月之后就要打，比如假如6场1然后再就直接接赛季。所以这部分可能还是要跟龙教练这边，还有跟 Aaron 哥这边在做商量。球团这边乐观其成这样的事情，因为现在我们业余队的一个训练，今年年底的业余赛事，就是我们吴总教练当总教练。那像我们自己的球团的教练，还有包括6位选手，那有些我们6位选手都下去支援这个国家队了。所以我们就是最重要的目标，就是帮助选手往更高层级的殿堂去挑战，我们都会全力支持。谢谢这个问题，我觉得非常的棒哦，就是
业余球队现在有一个小小的困境是，我们今年只能有3位职业选手的名额可以来参赛啊。那其实我们自己现在球队已经有5位了，所以在这个其实对我们来讲就是一个小小的压力啊。那但是因为冠宇的一个特殊跟不同，那我们觉得我们自己会来做这样的一个处理。那么也经过冠宇的这个加盟消息透露出去之后呢，其实现在有不同的经纪公司都把旅外的选手希望到我们球队里面来这边随队练习也好，或者加盟也好。但现在加盟因为名额的关系，所以现在会变成我们一个比较头痛的问题。但是只要愿意来随队或者加入我们来练习，我们都会一视同仁，给予他们最好的一个训练。因为其实现在球界有一些教练，包括他们的小孩子，都送到我们那边去受训了，都已经送到我们那边去受训。那其实在这之前，也有不同球队的职业运动选手，也都到职棒球员，也都到我们那边去买课受训。那所以我们会非常乐见这样的一个情况的发生。这个我想我们完全配合冠宇。那冠宇他后续会想什么样的方式，我们就是给予他一个正常的一个这样的一个训练。那么我们不会去给他做一些目标的一些设定。同时对于这种爱财惜财的立场上面来讲，我们会非常谨慎小心的使用。那刚刚集团董事长也跟冠宇说了，这个一定要慢慢来，不要紧张，不要急，不要一来就想要先发，想要玩头。那我想就是先从适应整个环境，因为冠宇之前在日本也都是以中继后援为主这样子，那也许会是先发啦哈，但是他可能我们会有给他设定投球数或者是局数，这样来保护他。我们一定会非常小心的来培养他，因为我们的目标最终就是希望他们往更高层级的去发展。目前就是以大重量为主，然后下礼拜就准备会去安永先务报道，那到时候会再跟教练就是在商量说，接下来我们什么时候要比赛，然后什么时候要进牛棚，这边就完全就是只要身体状况符合 OK 的话，就会马上就是跟着做牛棚的训练啊，还是做什么高强度的比赛投球，也是都看自己当时的状况。因为我现在状况其实在就是只有60-70的原则，所以现在目前都还没踏上投球，就是那种高强度的投球，所以应该目前2月就会抓2月中或2月底，就是如果是3月底的比赛的话，就会抓到2月中、2月前1个月，然后一定要进牛棚，然后逼着自己把投球数拉长，好，可以在第一场比赛就可以以最好的方式去参加我的就是第一个赛事，开始都是以先发去做调整，所以先发做调整其实就跟跑步的一些体能方面啊，然后你的做的伸展的部分可能要更加注重，因为你可能每场比赛可能上折都要100球以上，所以你在你的伸展这部分，然后你的伸展，然后你的投球量一定要把它拉高，不像就是牛棚，如果是牛棚的话，可能就投个20-30颗，然后你把最好的球投出来，这可能就是中继投手所必须要做到的。然后先发投手就可能要多做一些不同的训练，所以像是就想办法把球速拉长这样。其实从以前就蛮有经验的，所以其实也不会害怕说准备不足啊，还是经验不足这样。只要有一个很好的环境，跟教练配合的沟通的 OK 的话，其实要投一开始也要投50-60颗以上，其实对我来说都不会太难。很期待，非常期待。其实就是自己也觉得在台湾的环境舞台越来越好，也非常乐意希望把自己最好的一面表现给大家相信看，然后也出去了10年，然后这10年虽然短短的会回来打个国际赛，但是长期在台湾过生活的经验其实还蛮少的，所以就睽违了10年回来可以正常的过年，然后正常的跟家人一起过生活，这样我觉得单单纯纯的这是一个我
很期待的一件事情。我国海军为了强化陆战队、特勤队的特种作战与反恐反劫持能量，在2019年花费8亿多元采购18艘的特种作战突击艇，27日首度在媒体面前公开亮相，透过强大火力与机动性能展示，表现出多样化的优异性能。不到。那边烧水！发出地址大家，真的！离开大马中。2点距离150码。就150码。向那个我们速度慢。30码。回3分。20码。20码。10码。10码。别够。下水。那边要水来。自去年年底开始，短短半个月内就有3波寒流接连报道。除了玉山、合欢山之外，海拔较低的大屯山、小乌来也降下了皑皑白雪，吸引众多民众前往赏雪。而今年1月上半月的均温创下35年来的新低。根据气象局分析，是因为台湾近期受到了副北极震荡的影响所导致。来听听相关说明。白雪一片片飘下，大屯山睽违2年再度降雪，不少民众开心拿起手机记录这一刻。台湾从去年跨年以来，短短半个月的时间就有3波寒流接连报道，各地气温直往下掉，不少民众也觉得今年冬天特别冷。今年的冬天其实大家明显的比较感受到会偏冷的状况，大概就是从跨年左右开始。那从跨年那个时候到现在，大概2-3个礼拜左右的时间，其实在短短2个礼拜之内，我们台湾就经历了3波寒流。那这3波寒流，如果我们统计在1月上半个月，也就是1月1号到15号这一段时间，整个台湾整体的温度上面来看的话，可以发现它的确是近年来温度比较低的一年。
那上一次最冷的，就是这么冷的时间，大概是在1986年，就是差不多是在35年前才有这么的冷。会造成这种低温现象，不少科学家都认为是因为暖空气进入北极圈，造成北极圈的冷空气流向中纬度，形成副北极震荡。刚好这次冷空气流出的地点就落在台湾附近的东亚地区。1月上半月，刚为什么讲亚洲大陆冷，就是极圈偏暖，然后亚洲大陆比较冷，这个是很典型的副北极震荡的这个形态。那北极震荡其实就是它指的是一种极圈跟中纬度地区，它有一个反向位，像跷跷板一样反向位的这个周期性的震荡啊。那极圈比较暖，中纬度就比较冷。好，那有时候反过来，当极圈比较冷的时候，中纬度就会比较暖。那今年的这个状况是因为北极震荡，它从12月开始，它就是一直进入到负的相位。所谓负的相位，就是北极比较暖，中高纬度比较冷。受到这几波寒流影响，不少超商及卖场的保暖商品销量暴增10倍以上，无论是暖气机或暖暖包，通通被一扫而空。什么时候会再进货，卖场也不敢保证。原本这个区块摆满各式各样的电暖器，不过受到这几波寒流加持之下，现在除了台面上的展示品之外，其他库存统统销售一空。另外，像是冬天必备的暖暖包，同样也出现缺货的情况。整体包含了像我们本身的叶片式的或是卤素灯的电暖器，或者是说像消费者所使用的暖暖包，或者是电热毯的部分，销量都非常惊人。就好比说暖暖包来说啊，销量成长是1000%，差不多10倍的成长量。那电暖器原本像好比说和联啊、绅宝是卖最好的，那目前为止是几乎目前台面上都没有货，只剩台面机或是零星的一些到货。除此之外，寒流也造成农民及养殖渔业的财务损失。根据农粮署截至1月16日下午5点以前的统计，全台因寒害的农损金额已达1亿2843万元。最严重地区包含屏东县、云林县及澎湖县，受损最大的分别为莲雾、释迦等农作物。另外，像是养殖的虱目鱼也是损失惨重。累计受损金额也达2216万元。气象局也说，未来依旧会有冷空气影响台湾，提醒民众还是要注意各种保暖工作。记者陈明安、陈志宇专题报道。以上是今天的今天新闻报，我是主播黄文琪，感谢你的收看，我们明天再会。